人都应该有梦，有梦就别怕痛。一开始我只顾着看你装作不经意，心却飘过去，还窃喜你没发现我躲在角落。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？可不可以来了解我的内心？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？这不是脾气。于是爱恨交错人消瘦，怕是怕这些苦没来由。于是悲欢起落人寂寞，等一等这些伤会自由。真的，于是爱恨交错人消瘦，怕是怕这些苦没来由。于是悲欢早上的夜晚还在下着朦胧细雨，当然我在这里正在接受风雨的洗礼。我独自一人在这里又过了多少天，又何时能够盼到你能来到我的身边，盼你能够在我耳边轻声浮现语言，又盼你能够撒娇卖萌在我身旁疯癫。对，我就是这样喜欢宿醉，不管别人怎么劝也不知疲惫。哦，还有我有指定的座位，不要和我抢他，我会让你报废。漫步在街头。